好，来，我先请各位看一下，我们在课堂上就是每次上课的时候，我会同时做荧幕的录影，然后荧幕的录影，录完了之后，我在当天晚上回家，或者是隔天早上，我就会尽快把它放上去。所以各位能够保险的，能够看到这周上的课程的话，建议各位，比如说，因为我们是礼拜二晚上上课嘛，那建议各位是礼拜三晚上，你就可以可以开始看。OK， 那怎么去看呢？来看一下，就是把浏览器打开来之后，在 Google 里头，在这个Google 的搜寻里头呢，打入我的名字，叫王颖聪。好，打入我的名字之后，按 Enter， 然后就找到第一个连结。第一个连结就是我的网站，你就可以点进去。点进去之后，在学生课业这个地方点进去，各位就可以看得到，我会把越新的课程放在越上面。那各位可以看到上学期的课程都还在，所以有兴趣各位可以点下去看。那点下去看的时候这边我也顺便介绍一下，因为很多人在看的时候怎么觉得这个画面都模模糊糊的。其实不是它模模糊糊的，是你没有改一个比较好的画质。看一下各位可以看到，比如说像今天上一次课，我可能会有5、6个以上的档案，然后它这个东西呢，你现在在播的时候，我把它静止一下，来静音一下。你这个第一个播完，它会自动播第二个，第二个播完会自动播第三个，会依序播下去。当然你随时可以停止，都 OK。然后甚至你可以看你到底是看到的是第几个，然后记住下一次可以再从那个地方再继续开始也可以。好，那这样子看，哇，画面这么小，不是只有这么小你可以用这个地方全萤幕放大，画面就大，对不对？可是画面大了，怎么字有点模糊？这边字都看不太清楚。放心，底下右下角有一个齿轮的样子，这个地方有一个像齿轮一样的，叫做变更画质，所以各位去点那个齿轮，然后把那个画质设到720P， 点一下之后，等一下你的那个画面就会非常清楚了。720P 它就会清楚了，那但是呢，我先跟各位讲一下当然。那个有声音的，可不可以先把它关起来一下？先把它静音一下。那先跟各位讲当然就是说，有些人透过 YouTube 看，你会觉得每次看那个画质很高的，然后看一半就停，然后过一下看一半又停，你会觉得很受不了。那所以呢，没关系，我上完课，比如说今天下课之前，如果你不希望上网直接用 YouTube 看的话，你可以把随身碟，就拇指碟。拿过来，我抠给你，然后你就可以带回家用随身碟直接看就可以了。但是我要先跟各位讲这学期我也要做一个改变因为上学期大家每一个人拿那个随身碟来，哇，就一大排，然后变成下课之后，我们要花好久时间抠，很多人要等很久才可以回去。所以这学期我稍微改变一个方式，待会我们每桌稍微如果你觉得你想要重复一直练习那个怎么抠档案给人家，怎么抠档案过来这样。如果你希望重复练习，比如说一桌出来一个人 ，OK， 一桌出来一个人，到时候我可能比如说也许我先抠给4个人，然后4个人再回到他桌抠给他的那桌的人，这样类似这样抠下去，我想可能那个每一个人说不定只操作2次或3次，全班都抠完了。但是大家如果把随身碟都拿到我这里来，我一个一个抠，有时候要抠10个，你就要因为那个影音档都很大，抠给一个人，说不定有时候抠要抠到5分钟。那你要想抠给10个人，你要等50分钟，那就太久了，好不好？所以我想说这样子的方式，也许大家都重复可以练习到。那这样子的话，抠的速度也快 ，OK。所以待会我再来跟各位讲怎么样子去抠下去这样子。好，所以回去，如果你是有些人还是很习惯，就是说没关系，我上 YouTube 看，我很习惯，所以那你没关系，你也可以上 YouTube 看，那就是到我的网站里面，可以直接通过这样的方式来看。OK，
好，来，各位。